好，欢迎回到新台湾星光大道。我们带您来讨论的是哦，这一次北韩的这个党庆65周年党庆当中呢，可以看到的这个金正日哦，把这个未来的接棒的权力呢，已经交给了他的儿子金正恩。好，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刚刚也讨论到了说，他们会面对什么样的挑战，包括他们的内部的权力结构是否需要调整，有没有需要铲除异己的疑虑哦。我们请友华带我们来看一下哦，所谓的北韩的权力核心结构，先带大家来了解一下。事实上，整个北韩的权力核心结构，它名义上的领导人应该叫做金永南，因为他们把国家主席废除掉了以后，就是最高人民会议的议长、会议主席就是金永南。名义上就是说，当年卢武铉也好，金大中也好，他说他拜访北韩的时候说，他要不要跟金永南谈，结果金正日说不必找他，所以这个人可以剔除掉。那另外一个就是内阁总理，就是崔永林，但是真正的权力核心，这个只是法定的名义上的，那真正权力核心是属于这里的，就是金正日，他委员长、劳动党书记及主席。各位看一看哈，什么叫做主体思想？主体思想的话哈，就是自立自主，他就是说政治自主、经济自立、国防自卫，就是主体思想的意思，就是简单讲叫做独立自主这四个字。那现在的权力结构当然是金正日跟张成泽，可是我们还忽略了一个人，这个人的名字叫做金雪松。好，金雪松是谁？各位看一下，就是这个女的，金正日唯一的长女。那事实上金正日他多次进出中国大陆的时候，是他女儿作为陪伴，那个时候被人误认为他是不是照顾金正日的。那没有想到他跟金正恩、金雪松两个到了中国大陆去看了胡锦涛他们，所以这一对兄妹啊，不，这一对姐弟哈，未来他很可能就是金正日指定接班。当然张成泽的现在最多是监军而已，他还说不上摄政王，因为他没有办法担任那个中央军事委员会，他只是中央军事委员会的连委员都不是，书记处的书记也不是，所以金正日很可能就把权力副委员长对，没有，他是副委员长，副委员长他只是第一号人物，第二号人物不是第二号人物，他已经是第二号人物了。因为这个是国防委员会，那我讲的叫做他们党内的哈中央，他们还有一个军事委员会，这个军事委员会是以金正日为核心，但是把他排除在外。从这个角度，我们可以看金家他还是把权力通通交给他的子女。然后未来我们还有一个值得观察的，就是他的长女在这个里面究竟会不会扮演他保护弟弟的一个角色，这个是外界到现在还百思不解的地方。好，所以金雪松的角色是什么？刚刚友华也提到，我们稍微带你来看一下到底金正日家族他们的这个家族到底是成员有哪些哦。而我们来带你来看的是，其实金正日他有四个妻子，大老婆呢就是洪一倩，而长女就是金雪松，而第二任妻子陈慧玲呢，他的长男是金正男，而高英姬是第三任妻子，他就有两个儿子了，包括了金正哲跟金正恩，而金正恩呢也就是现在金正日的第三个也是最小的儿子，奠定了接班地位。第四位呢还有一个妻子是金英淑。好，现在呢金正恩呢他要来做一个接班的态势出现了，不过呢我们要看到要怎么样去巩固他的地位，现在金正日他有哪些盘算呢？金平，其实就是用金正日他认可的金氏家族来延续他金氏皇朝的世袭制度，所以他是用他认可的一些亲信跟他的家族。刚前面委员跟友华哥都有提到张成泽现在的国防委员会副委员长，那还有张成泽的那个太太金静姬，就是金正恩的姑妈，好，然后由他们两位来辅佐金正恩。那我这边给大家看了一个照片，其实还有一个，这边我们是这次他上个月9月27号拍的那个劳动党代表大会之后，他会后的一个照片哈，坐在这边的就是圈起来这个就是金正恩。那
我特别只说站在金正恩后面的这个是一个劳动党书记局书记崔龙海，他的名字又叫艺名又叫崔贤，他是北韩的前黄海北道的一个书记，黄海北道是北韩的一个省份啊，那之前就是等于省党委书记，然后他也是金正日，就他爸爸金正日的游击战友，然后后来当到人民武装部就武力部的部长，其实他也是金敬基在金日成军事大学的同学，然后又是他老公张承泽的亲信，所以由张承泽加上金敬基，那将来这两位夫妻都是有可能在金正日走了之后变成摄政王，尤其是张承泽，然后金敬基又是他的姑妈来辅佐他，再加上他的一个亲信兼好友这个崔龙海来辅佐他，所以形成一个金氏家族的保护伞来保护着这个幼主，来变成一个延续他的一个世袭他的王朝的权力结构。好，现在所谓的要靠这个家族势力一个金氏王朝巩固第三代的接班地位，现在也知道说他们其实一个独裁政权，他们要塑造一个这个形象出来，好像也据说有很多的像造神运动啊等等出现，其实他毕竟才是一个二十几岁的一个年轻人，该要怎么样把他那个形象给塑造出来让大家可以信服呢？其实他过去很神秘，所以连他这个出生到底是几年大家都有很多猜测，所以你在讲他年纪的时候有人说27岁，有人说30岁哈。那刚刚这个权力结构图看这张图比较清楚，这边就是崔龙海是金正日的心腹，这是最重要。那我们看到这中间这一环是金敬基，是他金正日的妹妹张承泽，现在是国防委员副委员长，他是第二号人物第二号人物，所以在这边构成一个摄政的这样一个体系。那再来就是李英浩或是李英告哈，但大家对翻译的这个名称，他是这个军方的总参谋长，所以从这样的一个权力结构你就知道完全是要巩固这个金正恩他能够接班。那金正日他其实他有一个调序的哈，他其实酝酿这个他儿子接班已经很久了。除了刚刚静平讲党代表大会，我们要知道党代表大会他是每20年召开一次，那他先召开党代表大会，那最重要有一次是10月间，他带这个儿子到851部队，就是导弹部队里面去视察。从2000年以后，包括金正日本身只有去了6次，上一次是2006年，所以带这个金正恩去，其实这个意义很大。为什么？因为他年纪轻，你如果真的讲他军方的资历，他只有在那个军事院校平壤军事院，刚刚我们这个资历上有，他只有实习了5年。你说他真的有没有从军的经验？是没有的。那所以一些军方的那个元老派他们对这样一个年轻辈分这么。照理说这个年轻，对年轻的没有什么实务经验的，而且可能在这个为人上比较趾高气扬，不像他的这个二儿子，就是金正日的二儿子金正泽那么比较谦恭虽然有点娘娘腔，所以很多人他们在这个环节上是不是那么接受的。所以你看不管是阅兵还有他出现的这个场合，金正恩他没有穿军服，那金正日他唯一有一个就动作是很大的，就是把他封为四星大将。我们知道他是从元老元帅次帅，然后大将，然后再条条的这样子分配他们的这个职务那金敬基跟我们刚讲金正恩他们都被封为四星大将，上面就是次帅次帅就我们刚刚讲零号那个位置，就是总参谋长。然后呢这个大将他们封为四星大将，这个属于人民军里面最高的这个官阶，所以在这样一个那个部署上面就某种程度是要他是透过这个党这边，因为他们是先军政治最主要目的是要巩固军方，他在军方的这个地位稳固。那所以呢，金正日就一连串还有一些造神运动帮他的这个儿子譬如说我们刚刚讲的四星大将，这是一个另外一个造神运动是包括他做了非常多的文宣品，有1000万份，等着一声令下他的一声令下，大家下面就要发，把他封为什么？是一个传奇人物，甚至是一个天才甚至还做了一些歌我们这边那个制作单位也很用心把它弄出来，就是所谓金正恩的赞歌赞就是我们说赞赏的赞叫做脚步，包括这次北韩他是世足赛说因为都吟唱这个脚步而能够获得胜利这样没有胜利，但是第一场是打得不错的那这个脚步怎么唱呢？哒哒哒哒脚步声，我们金队长的脚步声，金队长就讲着那个金正恩弘扬二月的精神，二月精神就金正恩他是生于这个二月嘛二月所以这暗喻的这个味道非常浓厚前进哒哒哒有进脚步声全国江山迎接哒哒哒哒，就是说他脚步声已经进了马上要来了
其实这个脚步声是这样子来的，所以我觉得这个接班的大戏，包括今天我们讲就44年的这个大阅兵哦，你看军容壮盛之外，你看我刚刚讲的就是说他不敢穿军服，但身上挂了一些徽章，某种程度他自己也忐忐忑忑。那我们会介绍说金正恩到底是什么样一个人物哦？过去都只有听他那个厨师对外讲，而且国际媒体都访问他，因为一个曾经在这个金正日家族里面去开火池的，都透露很多秘辛哦。他讲到这个金正恩哦，他说金正恩过去曾经化身化名为溥仪，就在你刚刚这个看板上面，他到瑞士的一家公立学校去读书哦。那他是一个非常好动，反正化名嘛哦。那他非常好动，喜欢那个成龙之类的这个武打明星，然后喜欢那个网络上那个格斗的游戏，也喜欢 NBA 的篮球，像那个 Michael Jordan， 他是他的偶像吗？偶像，对对对。然后他也是蛮逞强斗狠，可是朋友他的同学认为说，他虽然有这个永不服输啊，好永不言败的这样的一个个性之外，平常看起来还是谦恭有礼。那你说他有没有自己伪装自己的身份？同学说他有一次自曝说是金正日的儿子，大家都说、没有人相信，没有要相信。那所以最近有人在探讨说，这个金正恩是金正日三个儿子里面哦，金正男不用讲了，早就这个跟他的这个妈妈的妹妹啊、或者姐姐逃亡到国外去了，而且惹出一些麻烦，有假护照事件。那金正哲我们讲说娘娘腔啊之外，也涉毒哦，或者甚至有跟太子党一些勾结。只有这个金正恩呢，他非但没有出过什么大纰漏，有人讲说他外形长得像金日成，就像他的祖父，所以有人讲说是不是他小时候长得不是这个样子，后来是不是刻意去整形？最近有一些国际的媒体把他整形成像金日成嘛？对，像金日成哦，所以说非常适合，看起来真的有一点像。对，就是要强化自己是嫡系接班。你说他们家家族三代，如果金正恩在接班，已经是一个甲子超过了62年的一个接班的世袭的这样的一个图腾在那边哦，所以大家对未来的这个金正恩是充满了好奇，到现在为止。好，所以金正恩其实他不过是一个年轻人，刚刚光晴也讲到，他也喜欢看 NBA 啊，他也会打电动，甚至喜欢看成龙电影。不过呢，要怎样把他塑造成这个形象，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北韩现在很琢磨于在这个部分哦。他们还有所谓的造神的几个运动跟步骤，我们广告回来继续带你聊。